仔细看，插座被扎成这个样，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呢？没错，是短路造成的。客户告诉我说，他的操作间里面突然之间就没有电了，而且突然听到砰的一声，然后好几个冰柜都没有电了。不熟悉这个操作间里面线是怎么布的，所以要顺着线路找一下，看到底是从哪里接的电。顺着线找，突然眼前被一块布蒙住了，我也不知道这块布叫什么布，然后就摸着这个线找。老板的生意好不好？看一下线路上面的油就知道了。对，老板的生意很好。没有找到那条短路的线路，我也不敢贸然之间送电。打开盖子，发现还有几只强哥，吓我一跳。这是控制什么的，你知道吧？这个我也不知道。这个以后没喝过是吧？谁去过才没落下边啊？那个咱边上那不能是小小碗的，小碗的啊，就小碗的，反正一小碗，一个人喝白的，8块就行。老板也是很忙，问一下老板也是不知道这个漏电保护器是干什么用的。使用电笔测量一下这一个被烧断的插排，测量发现没有电，使用大钳子，然后把它剪掉。剪掉之后，然后再去寻找线路。里面的线路也有有电的，也有没电的，整个的都被蒙在布的里面，所以非常的无从下手。就这里有一个插头，然后问了一下老板娘，说这个插头就是控制那个短路的插排的。上哪去了？上哪去了？是关这个的吧？这个是的。那我知道了，那我知道了。我也治不了，我也弄不懂。那就这个。现在插着的插头就是短路的那一个插排的供电电源，然后这一个墙壁上的插座就是由那一个跳闸的漏电保护器来控制的，所以现在就知道了线路怎么的走向。这个有电，有两个有一个有电的，这个有电没？这个没电，这是通哪里去了？咋知不道？我也不知道哪个出来的，有有线的，也有啥的。这个有电。这有电，就那个没电，就是那个，可能就是那个漏电保护器。哎呦！看看啊。就是这一个落闸的漏电保护器是控制着墙壁插座，只要是这一个漏电保护器合上之后，应该短路的插排线路就有电了。绝对是良好的。火线没事。使用万用表分别测量火线零线与接地之间，发现并没有漏电现象。就是这个线头导致的跳闸。现在送一下电试试。行了，现在有电了。有电了，你看不行，该换成管子了。
接上这个插板就行了。那我现在都关死了，我有头疼。好了，输送电已经有电了。饭馆里面的操作键、油烟以及潮气特别的大，所以一定要注意线路安全，还有人体安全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有做的不好的地方，还希望您能多多指点。